老婆的男闺蜜拿着我的卡到处挥霍，买下多处房产和奢侈品，还在西餐厅骂我是只会吃软饭的凤凰男。我一气之下停了他的卡，让他没钱买单。不仅在餐厅众人面前颜面扫地，还被经理扣押了1天1夜。老婆知道后，搂住了我的脖子，紧紧贴着我的身体。老公，我们结婚5年了，我早就是你的人了，你还吃一个弟弟的醋，害得他在大庭广众下被嘲笑。他没有怪我，反而当作无事发生。直到我那生日那晚，他摆了50桌酒席为我庆祝，每桌都点了昂贵的饭菜和酒水。老公，我有事出去一趟，马上就回来陪你，好好过个生日。我听了他的话，在餐厅里一直等着，可直到快打烊了，他也没回来。就在我掏卡买单时，经理告诉我，抱歉林先生，你还有其他卡吗？这张卡被冻结了，这张卡被冻结了。这张卡是王林给我的，出门前他还拿走我全部的卡，说今天是我的生日，今天全场的消费由他来买单。我当时还偷着乐，我发誓这么好的老婆，我一定要好好对她。可现在我打了几十个电话，他都没有接，根本找不到他的人影。如果这张卡刷不了，无法付款，那么等会儿我将会有大麻烦。周围的宾客开始用异样的眼光看我，经理的眼神也从恭敬到不耐烦起来。林先生，这张卡真的被冻结了，您没有其他卡了吗？我们这里不允许赊账。这规定还是上个月因为你的提议制定的，你忘了吗？我当然没有忘，就在上个月，王林的男闺蜜拿着我的卡胡乱挥霍，还骂我是吃软饭的小白脸。顿时，一个不妙的预感涌上我的心头，我开始怀疑，这是不是王林为了帮男闺蜜出气报复我的？我脑海中刚这么想着，门外便传来高跟鞋的声音，我赶紧转头去看，是王林和她的男闺蜜。林行舟，你不是最喜欢随意冻结别人的卡，然后看别人没钱买单的笑话吗？今天就让你好好体验一下没钱买单的滋味到底好不好受。这林行舟听说就是个普通家庭的，走了狗屎运才被王林看上入了赘，这李潇才是王林的白月光。看到了吧，吃软饭入赘就是这样的下场。小白脸当得再好，也赶不上人家青梅竹马的情分。林行舟的奢侈生活该到头了。我慢慢地握紧拳头，被人羞辱的火气瞬间散发出来。肖哥，你放心，林行舟那天是怎么在餐厅羞辱你的，我都记得。今天我就一一帮你还回去。琳琳，你真好，有你真是我的福气。林行舟，你只不过是一个吃软饭的废物儿，有什么资格停了我的卡？我和琳琳青梅竹马，无论我今天砸多少瓶酒，她都会帮我赔。而你今天付不起这场宴席，你就完蛋了。林行舟，不准你用这种的眼神瞪我，你有本事就自己买单。他一个靠女人吃饭的小白脸，哪有钱买单啊？那些菜和已经打开盖的红酒，都够买他命了。离了王总，他林行舟就是比个乞丐还不如。今天如果有人敢帮林行舟付款，那就是与我王氏作对。从今天开始，就是我王林的敌人。合作方准备站起来为我解决麻烦时，你傻呀？没看出来王总今天是要动真格惩罚他呀？你怎么敢跟王氏作对？再怎么着，王总和林行舟也是合法夫妻。我以为王总他只不过是一时生气而已。有了他的威胁，谁还敢帮林行舟？看来王总今天是铁了心要为了白月光，让这个小白脸难堪了。我不敢相信，眼前这个女人竟是我爱了5年的妻子。我气得双手颤抖，一把抓起了王林的手。王林，你确定要为了这个野男人让我难堪是吗？林行舟，你现在才明白吗？今天我要让你从此在海城没脸见人。我捂着脸，不敢置信地看着他，5年的付出终究是错付了。我入赘王家5年，在外人面前，我们是海城最恩爱的夫妻。王林是高高在上的王家千金，我是他温柔体贴的老公。我们还有一个可爱的女儿，羡煞旁人。当年我到海市创业，是王林主动追求的我。他说我长得像他一位故人，他不介意我的出身，只想和我相守一生。他承诺会扶持我创业，让我入赘他家。婚礼上，他向我宣誓，这辈子都会对我忠诚，绝不背叛，会用命爱我，直到永远。可如今才过去5年，曾经的那些美好回忆，山盟海誓，都在他的白月光李潇回国后，被他亲手毁得干干净净。他们都说我是吃软饭的小白脸，说我是毫无尊严的凤凰男。只要白月光出现，我凭借王林得到的一切都将不复存在。连我最爱的女儿也开始嫌弃我。我不喜欢你这个爸爸，别人的爸爸都好厉害，我的爸爸是什么也不会。我喜欢肖叔叔。可王林根本就不知道，我当年心甘情愿的入赘王氏，并不是图王家的那3瓜俩枣，而是因为我真的爱曾经那个善良的他。而此刻，面对我猩红的双眼，王林却拿出
林行舟，你别过来！我不可能为了你得罪王总。你先别怕，我只是借你的手机用一下，给我朋友打个电话。你还真能装！现在海城还有谁敢来帮你？行，我给你半小时时间，要是半小时后没人来帮你买单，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喂，沐晨，我想麻烦你一趟，带着现金立刻来西餐厅。挂了电话，我将手机还给合作方，静静站在原地等待着。时间1分1秒流逝，李潇坐不住了，猛地站起身。20分钟了，根本没人来，你就是在拖时间。经理，给我把他拿下！慢着，还有10分钟。林行舟，我敢打赌，没人会来救你。如果有人来，我就跪着像狗一样吃一整块生牛肉，然后爬出去。你说的，别后悔，绝不后悔。全场瞬间沸腾，所有人都等着看我的笑话，议论声、嘲笑声不绝于耳。这戏看得太过瘾了，今天来这儿吃饭，真是来对了。我倒要看看他能玩出什么花样。10分钟即将到来，小帅哥，没钱买单是吧？跟姐姐走，姐姐帮你买单，保准你吃香的喝辣的。来，让姐姐好好疼疼你。别碰我！哟，还挺倔，我看你就是敬酒不吃吃罚酒。王总，这林行舟长得倒是不错，你不要，不如送给我们玩玩。随便你们，只要他没钱买单，你们想怎么样都与我无关。所有人都笃定我没人帮忙，开始肆无忌惮地对我动手动脚。几个富婆围上来，想把我按住。我看着王林，心中最后一丝情谊彻底消散。我们还是名义上的夫妻，我是他女儿的父亲，他却能眼睁睁看着别人欺负我，半分情分都不念。我冷冷看着他们，一字一句：你们敢动我一下，日后哭喊饶命都来不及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嘴硬？给我扒了他的衣服，让他在所有人面前丢尽脸面！他的话刚落，餐厅的门被猛地推开，一群身穿黑色西装的保镖鱼贯而入，训练有素，瞬间将围在我身边的王家保镖和那些壮汉全部击退，动作干净利落，没有丝毫拖泥带水。紧接着，一个身穿紧身旗袍、身姿妖娆的女人走了进来。这个女人正是海城龙头企业的总裁周沐橙。她快步走到我面前，恭敬地弯腰：林少，我来晚了，你没事吧？王林和李潇瞬间站起身，满脸震惊，不敢置信地看着周沐橙。这竟然是大名鼎鼎的周总，能力又强，长相更是媲美影后。这种级别的人物，哪怕王家也要让他3分。林行舟竟然认识他。周总，您怎么来了？他就是个吃软饭的小白脸儿，您怎么会称他为林少？李潇揉了揉眼睛，以为自己看花了眼，可周沐橙的身影清晰地站在那里，恭敬的态度做不了假。周沐橙看都没看王林和李潇一眼，只是小心翼翼地看着我，递上干净的毛巾为我轻柔地擦拭。谁给你们的胆子，敢对林少不敬？餐厅瞬间陷入死一般的寂静，连掉一根针都能听见。所有人都愣住了，看着我的眼神从最初的鄙夷、嘲讽变成了震惊、疑惑。王家虽是海市首富，但周沐橙背后的势力足以轻松碾压王家。海城所有人都知道，周沐橙眼高于顶，从不把任何家族放在眼里，如今却对我毕恭毕敬，喊我一声林少。这背后的深意，没人敢想。王家能在5年内登顶海市首富，所有人都觉得是王林和王建国能力出众，却没人知道，这背后全是我林行舟的功劳。当年王林说想让王家成为海城第一，我便动用林家的势力为他铺路。如今物是人非，我能让王家平地起高楼，也能让王家一夜成为废墟。面对周沐橙的震怒，所有人都面面相觑，不敢出声。刚才那些嘲讽我的人纷纷低下头，生怕被周沐橙盯上。不可能，林行舟他真的叫人送来了钱买单，他就是个软饭男，怎么可能认识周总？周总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周沐橙眼神冰冷地看向李潇，语气带着浓浓的怒意。林少身上的伤，是你指使的。王林上前一步，将李潇护在身后，强装镇定。周总，这是我们夫妻之间的私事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有我在，没人能动潇潇。李潇躲在王林身后，心中的不安渐渐消散。再怎么说，王家也是海市首富，周沐橙就算再厉害，也不敢轻易与王家为敌。王林看着周沐橙，语气傲慢，带着海城首富的底气。周总，我不知道你和林行舟是什么关系，但我告诉你，林行舟是我的丈夫，这是我的家事，轮不到你插手。就是，
琳琳当年能击败你成为海城首富，现在就能再击垮你一次。我劝你还是少管闲事儿。周沐橙笑了，笑声里满是嘲讽。王总，好大的口气！当年若不是看在林少的面子上，王家早就被其他家族吞并了。你真以为单凭你们王家的能力能走到今天？你少在这里妖言惑众！他一个无父无母的穷小子，能有什么能耐？周总，我劝你别被他骗了，赶紧离开，否则休怪我王家不客气。我看着他们，心中疲惫，不想再和他们纠缠，因为很快我就会对王家出手，让他们知道得罪我林行舟的后果是他们承担不起的。李潇，单我已经买了，你刚才自己说的话还没忘吧？哼，是我说的又怎么样？你以为靠着周总就能羞辱我？有琳琳在，你休想！再过不久，王家的股票就会开始暴跌，希望王林到时候还能保持现在的态度，护着这个男人。我冷冷一笑，眼底没有半分温度。周沐橙看到我的眼神，立刻明白我的意思，给身边的保镖递了一个眼色。保镖会意，快步上前，一拳打在李潇的肚子上。李潇疼得弯下腰，被保镖直接按在地上，脸贴在冰冷的地板上，像一条狗。你刚才说要像狗一样趴在地上吃完一整块生牛肉，那就说到做到。保镖端来一盘生牛肉放在李潇面前，李潇看着滴着血的生牛肉，瞬间吐了出来，满脸惨白。琳琳，救我！我不要跪着吃生肉，我丢不起这个人。来人，把香香放了！王家的保镖立刻冲上来，可周沐橙的保镖都是经过专业训练的，身手矫健，王家的保镖根本不是对手。没过多久就被全部打趴在地上，哀嚎不止。随后，周沐橙恭敬地看着我，等待我的下一步指示。真是敢做不敢当，只许你们羞辱我，就不准我报仇。通知我的律师，拿一份离婚协议书来，速度要快。听到离婚协议书5个字，林行舟，你一个入赘的男人，有什么资格提离婚？要离也是我先提。我有没有资格，等你爸来了你就知道了。他应该很快就到了，怕是一会儿会打死你这个不孝女。闭嘴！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提我爸？话音刚落，我的律师就将离婚协议书放在了我面前。我拿起笔，毫不犹豫地签下自己的名字，然后递给王林。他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也痛快地签下字。他以为离婚后我一无所有，只能流落街头，而他依旧是高高在上的王家千金。既然我们已经离婚了，那从今往后就是婚已经离了，那我也没必要再帮王家撑着了。不出半小时，王家的股票就会开始暴跌，直至破产。王林和李潇先是一愣，林行舟，你是不是疯了？还王家破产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是什么德行？林行舟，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是这么个满嘴谎话的货色，还在这里装腔作势，说我爸会为了你打死我。林行舟，我看在我们5年夫妻的情分上，最后给你留点颜面。既然你买了单，那就赶紧给潇潇磕头道歉，这事儿就算了。我不由得鄙夷地看着王林，李潇还没兑现承诺，咬着肉爬出去，他倒是让我给李潇磕头道歉，真是可笑。我抬起手看了看手腕上的手表，勾唇讥笑。你不妨打个电话给你爸，问问他，王家的股票是不是已经开始暴跌了？王林看我说话的语气不像是开玩笑，心中不由得慌了一下。刚拿出手机，餐厅的门就被猛地推开。王建国穿着睡衣，头发凌乱，满脸焦急地冲了进来。逆女啊逆女，我怎么会生出你这么个东西来，把我们王家给毁了呀！王建国一边骂王林，一边立刻快步上前，对着我深深鞠躬。女婿啊，没想到你竟然藏得这么深，林少。你干什么呀？你怎么对他鞠躬，还喊他林少？灵儿，你糊涂啊！他根本不是什么穷小子，他是北城林家的继承人林行舟。北城林家是我半个国家的经济血脉，岂是我们王家能招惹的？我好久没听到有人喊我的真实身份，5年了，我以一个普通人的身份入赘王家，如今终于不用再隐藏了。王林猛地睁大眼睛，浑身颤抖，不敢置信地抓住我的手臂。林行舟，你是北城林家的继承人，那个传说中从不出现在公众视野、手握顶级权势的林家。我冷冷地甩开他的手，看着王林，眼中没有半分情意。王林的脸瞬间惨白，他转头看向王建国，眼神中满是疑惑和恐惧。爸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怎么会是林家的继承人？李潇也慌了，
北城林家的名声，他早有耳闻，那是一个连海城所有家族加起来都惹不起的存在。如果我真的是林家继承人，那他和王林今天就死定了。所有人都看着王建国，等待着他的回答。餐厅里静悄悄的，只有王林和李潇的呼吸声格外清晰。王建国看着王林，恨铁不成钢，咬牙切齿地骂道：“没错，他就是北城林家的继承人。你这个蠢货，为了一个外人，竟然得罪了林少，你想害死整个王家吗？”这句话如同晴天霹雳，砸在王林和李潇的头上，两人瞬间瘫软在地，面如死灰。全场的宾客也炸开了锅，满脸震惊，不敢置信地看着我。我的天，他竟然是北城林家的继承人！我刚才还嘲讽他是小白脸，我是不是活腻了？难怪周总都对他毕恭毕敬，原来他是林家少东家。王家这次怕是真的完了！完了！我刚才跟着起哄想欺负他，林少要是记仇，我全家都得完。刚才那些嘲讽我、欺负我的人纷纷低下头，满脸恐惧，有的甚至跪在地上向我磕头求饶。林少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放过我们吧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王建国看着这一幕，心中焦急。他知道，想要保住王家，必须让我消气。他转头看向李潇，眼中满是怒火，一脚将李潇踹到我面前，狠狠骂道：“都是你这个混蛋！若不是你，林儿怎么会得罪林少？你敢让林少学狗叫！你好大的狗胆！”李潇被踹倒在地，趴在我的脚下，像一条狗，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嚣张。他看着王林，眼中满是哀求，希望王林能救他。可王林只是冷冷地看着他，眼中满是厌恶，根本不想理会他。王建国见我没有说话，又踹了李潇几脚，语气恭敬：“林少，都是这个混蛋的错，你想怎么处置他，都听您的。”林少，王家能有今天的地位，全都是靠您的帮助，我心里清楚。您本来打算今天向灵儿坦白身份，带她回北城，可她竟然做出这种蠢事，毁了一切。我看着他趋炎附势的模样，心中只剩冷笑。5年入赘生涯，他何曾给过我半分好脸色？如今不过是见我身份暴露，才这般卑躬屈膝。林少，不好了，王家的股票暴跌，已经跌停了，再这样下去，王家就真的破产了。求您高抬贵手，放王家一马，我给您磕头了。王林终于从震惊中回神，踉跄着爬到我脚边，双手死死抱住我的腿，眼泪瞬间决堤。心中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听李潇的话，不该对你做这些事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他伸手想碰我的手，被我冷冷避开，却依旧不死心，转头对着门口大喊：“念念，快过来求爸爸，让爸爸原谅妈妈！”很快，保姆牵着4岁的王念念走进来，小姑娘怯生生地看着混乱的场面，看到我满身狼狈，又瞥了眼哭倒在地的王林，却撇着嘴别过脸。我不，他就是个没用的爸爸。我喜欢笑叔叔，我要笑叔叔做我的爸爸。王林脸色一僵，随即狠狠掐了女儿胳膊一把。王念念疼得哇一声哭出来，胳膊上瞬间浮现出一道红印。王林趁机将女儿推到我面前，哭喊着：“心中，你看，念念都哭了，她不能没有爸爸。你要是毁了王家，念念以后就成了没家的孩子，你忍心吗？”他竟不惜故意弄伤孩子当筹码。我看着女儿胳膊上的红印，心中最后一丝对过往的留恋彻底消散。王建国连忙帮腔道：“林少，念念可是您的亲生女儿，身上流着林家的血啊！你就算为灵儿，也得为孩子想想。”宾客们纷纷附和，劝我看在孩子份上，手下留情。李潇趴在地上，眼中也闪过一丝侥幸，以为靠着孩子就能翻盘。我低头看向王念念手腕上那块红色胎记，这是林氏家族血脉的祖传胎记，是林氏血脉的证明。这些年，他总拿着胎记提醒我，念念是我在王家唯一的牵挂。念念哭得泪一把鼻涕一把，我抬手帮她擦干脸上和手上的眼泪，指尖轻轻抚上胎记，突然发现这胎记的触感并非肌肤纹路，反倒带着一丝黏腻。我微微用力一擦，那块胎记竟直接脱落，露出底下白皙的皮肤，指尖只留下一抹红色颜料。全场瞬间死寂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我指尖的颜料和念念手腕的不同处。王林的脸瞬间惨白如纸，浑身控制不住的颤抖。我瞬间明白了一切。我看着指尖的红色颜料，这代表林氏血脉的胎记竟是假的，念念根本不是我的女儿。顿时我感到有些头晕目眩，呼吸困难。原来我一直生活在巨大的谎言里。我强稳住心神，将念念的手举到众人面前，声音冰冷无温：“林家的专属胎记是天生刻在血脉里的，
从不是这种一擦就掉的颜料。我的目光死死锁住王林。王林，你告诉我，这胎记是怎么回事？念念到底是谁的孩子？王林连连后退，瘫坐在地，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，脸上血色褪得一干二净，只剩无尽的恐惧。王建国也懵了，猛地转头看向王林，声音颤抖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念念不是邢州的孩子，那他是谁的？”宾客们瞬间炸开锅，议论声此起彼伏。原来胎记是画的，王林也太不要脸了，拿假胎记骗了林少5年，真是刷新底线。我就说这孩子眉眼一点都不像林少，根本就不是亲生的。难怪孩子一直吵着他要李潇当爸爸，难道李潇才是他的爸爸？李潇趴在地上，听到这话，猛地抬头，眼中闪过慌乱，又藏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异样。我看在眼里，心中已然有了答案。我一步步走到王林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我早该察觉不对劲，念念的眉眼、性格和我半分不像，我竟还傻傻相信，对她百般疼爱，把她当成自己的亲生女儿。我蹲下身，盯着他惊恐的双眼。你处心积虑画假胎记骗我，就是想靠着孩子留住我，让我给你们王家当牛做马，稳住在海城的地位，对不对？王林的心理防线彻底崩塌，捂着脸嚎啕大哭，却仍不肯承认。不是的，邢州，你听我解释，念念就是你的孩子，胎记只是不小心蹭掉了，不是画的。他的辩解苍白无力，连自己都觉得牵强。王建国气得浑身发抖，冲上前一脚踹在王林身上。你这个不孝女，真是造孽呀！拿假孩子骗我们，得罪了林少，你想把王家彻底毁了吗？王林被踹得摔在地上，却依旧不死心，爬到李潇身边，死死抓住他的胳膊。快帮我解释，告诉邢晨，念念不是你的孩子，你快说！这话一出，全场瞬间死寂，所有人都明白了，王念念的亲生父亲竟是李潇。李潇脸色大变，猛地甩开王林的手，怒斥：“你疯了！什么你的我的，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”念念出生时，我正在外地帮王家谈合作，你以男闺蜜的身份天天守在医院，对她百般呵护。当时我还以为你是真心疼孩子，现在看来，不过是因为她是你的亲生女儿。我早有察觉，只是一直不愿相信。如今被彻底戳穿，所有疑点都有了答案。王林在我入赘后不久就怀孕，当时我满心欢喜，以为是自己的孩子，却没想到从一开始就是一场骗局。王林见事情败露，再也无法隐瞒，瘫坐在地，放弃辩解，只剩绝望的哭喊。李潇见势不妙，想偷偷溜走，却被周慕成的保镖一把按住。林少没让你走，你也敢动？李潇吓得连连求饶。林少，我错了，这一切都是王林主动的，是他勾引我的，我也是被逼的。到现在还在推卸责任，你也配当个男人？你拿着我的卡挥霍，当众骂我软饭男，撺掇王林设局羞辱我，甚至看着他弄伤孩子逼我这件事，你以为我会忘？我转头对周慕成道：“按他当初说的，让他跪着吃完那盘生牛肉，然后从这里爬出去。”是，林少。周慕成应声对保镖使了个眼色，保镖立刻将生牛肉端到李潇面前，强行按住他的头，逼他啃食。李潇满脸屈辱，却不敢反抗，一边哭一边啃着生牛肉，血腥味在嘴里蔓延，引得他阵阵作呕，却被保镖死死按住，无法躲闪。王林看着李潇的惨状，又看着我冰冷的眼神，知道自己彻底完了。李潇被逼着啃完生牛肉，嘴角沾着血和肉末，狼狈不堪。保镖松开手，他瘫在地上大口呕吐，连胆汁都快吐出来了。爬出去！保镖冷冷开口，一脚踹在他背上。李潇不敢反抗，只能手脚并用的从餐厅中央爬到门口。沿途宾客纷纷避让，有人拿出手机拍照，记录下这狼狈一幕。爬到门口时，他再也撑不住，却被保镖一把拉起，推出餐厅，摔在门外，再也不敢回来。解决了李潇，我将目光转向王林和王建国。在我们5年夫妻的情分上饶了我吧，我愿意做牛做马伺候你，只求你别毁了王家。邢州，看在我们5年夫妻的情分上饶了我吧，
我愿意做牛做马伺候你，只求你别毁了王家。情分？我轻笑一声。从你打我巴掌、泼我红酒、拿孩子当筹码的那一刻起，我们之间就再无情分。我看着满地狼藉的餐厅，淡淡道：“我能让王家从二流家族跃居海市首富，就能让他一夜化为乌有。通知下去，北城林家所有合作方即刻终止与王家的一切合作，海城所有关联产业不得与王家往来。另外，把王家这些年靠着林家势力做的违规操作整理好证据，交给相关部门。”是，林少，我马上安排。王建国听到这话，瞬间面如死灰，瘫坐在地。他知道王家彻底完了，那些违规操作的证据一旦上交，不仅会破产，他和王林还会锒铛入狱。想到这，王建国竟然直接晕了过去。行舟，不，老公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已经惩罚了李潇，我以后再也不会和他来往了。你原谅我，跟我回家好不好？我们还是夫妻，我们还有女儿念念啊！看着王林跪倒在我面向求饶的样子，真是讽刺。我似笑非笑地看着他，用力甩开他的手。王小姐，请你不要见到个男人就叫老公，我们已经签了离婚协议书，不再是夫妻。就在这时，餐厅的门被推开，来人正是和我青梅竹马的沈家千金沈清欢。她一身红色修身长裙，勾勒出凹凸有致的曲线，身材丰满却不显媚俗，眉眼间带着几分清冷的英气，一颦一笑都勾人心魄。沈清欢的到来让全场瞬间发出一阵惊叹，和她站在一起，王林瞬间就被比了下去，黯淡无光。行舟，你终于离婚了，这次我不会再和你错过了。行舟，你当年不肯和我联姻，非要入赘王家，就是为了这个女人。他的声音清冷悦耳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底气。话音落下，全场爆发出此起彼伏的倒抽冷气声。天哪，这不是沈清欢吗？是那个全球富豪榜前10北城沈家的大小姐沈清欢。我没看错吧？沈氏集团的掌舵人，传说中貌美如花又手握重权的沈清欢，竟然亲自来了！我的天，沈家和林家都是北城顶级豪门，他怎么会认识林行舟？还说什么联姻的事儿，这到底是什么来头？原来林行舟不仅是林家继承人，还和沈家有这样的渊源。王林这次是真的踢到铁板了。旁边的王林也从慌乱变成了恐惧，彻底明白自己今天到底得罪了怎样的人物。林行舟，他是谁？他的声音带着颤抖，连话都说不完整。还没等我回答，沈清欢语气骄傲又笃定地宣示主权：我是沈清欢，北城沈家继承人，是林行舟的未婚妻。你们已经签了离婚协议书，从签字的那一刻起，你和行舟就再无半点关系。以后行舟的身边只能有我，他休想再娶别的女人，我也绝不会让别的女人再伤他分毫。他的话落落大方，没有半分扭捏，既表明了自己的心意，又守住了大家闺秀的得体，没有一句诋毁王林，却字字都在告诉所有人，他才是那个站在林行舟身边的人。我无奈地笑了笑，摇了摇头。沈清欢的性子从来都是这样，直来直去，坦荡磊落，爱得明目张胆，却又不失分寸。沈清欢转头看向我，眼中的清冷瞬间化作温柔，那抹温柔里藏着10年的执念和深情。他轻声道：行舟，我等了你10年，当年你说要去海城历练，说等你回来就给我答复，我便在北城一直等。我守着沈家，守着我们的约定，看着你入赘王家，看着你为了这个女人收敛锋芒，做了5年的小白脸，我心里疼，却从没想过放弃。我知道你有你的考量，所以我只在背后默默守着，替你打理好北城的一切，替你看着林家的产业，等你回头。他的声音不高，却字字情真意切。宾客们都安静下来，没人再敢议论，只觉得这10年的等待让这场重逢更添了几分动容。清欢，辛苦你了。我轻声开口，心中满是愧疚和感激。10年的陪伴，10年的守护，这份情我怎会不知？沈清欢摇了摇头，眉眼间尽是温柔。不辛苦，只要你好好的，一切都值得。走吧，你好久没回北城了，我们一起回去看看叔叔阿姨，他们也一直惦着你。我点了点头，抬手揽住沈清欢的肩，准备离开。王林见我要走，像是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，急忙追了出去，满脸急切，声音带着哭腔：林行舟，那我们王家呢？我该怎么办？我停下脚步，却没有回头看他，语气冰冷，毫无感情。就如我之前所说，王家的死活与我无关。至于你离婚了，我们就是陌生人。王林终于忍不住失声痛哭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不停往下掉。他
他伸手想去拉我的衣角，却被沈清欢冷冷地拦住。不错。王林的脸色惨白如纸，整个人瘫软在冰冷的地面，眼中最后一丝光亮也彻底熄灭。保安架起瘫在地上的他，便往外拖。他嘶哑的哭喊和卑微的哀求声渐渐被宴会厅的喧嚣淹没，最终消失在夜色里，再无半点声响。沈清欢轻轻牵住我的手，他掌心的温度温润而坚定，一点点驱散了我心底残留的寒意。他抬眸看着我，声音温柔又治愈：行舟，那些陈年旧账已经翻篇了，我们继续走前面的路。我微微颔首，抬眼望向夜空，漫天繁星璀璨夺目，洒下细碎的银光，压在心头多年的阴霾终于烟消云散，心底一片澄澈安宁。是啊，都过去了，曾经的那些屈辱都随着王家的覆灭成了过眼云烟。车子平稳地行驶在夜色里，沈清欢和我并排坐在后座，看着窗外的霓虹光影掠过车窗，静谧又温柔。他轻声开口，打破了车厢里的安静：行舟，你看今晚的星星特别亮。是啊，好久没这么安静地看过星星了。在海城的那5年，眼里只有算计和阴谋，连抬头看天的时间都没有。行舟，有些话憋在我心里10年了，今天我想必须得告诉你。沈清欢转过头来，目光认真地凝望着我，眼底盛着漫天星光，和他的眼睛相比，窗外的繁星都逊色了几分。行舟，10年了，从当初那个意气风发的少年，到如今历经沧桑的你，我一直在看着。当年你执意要去海城，我知道拦不住你，只能把所有的担忧都咽进肚子里。这10年，我替你守着北城的基业，挡掉明枪暗箭，就是为了让你在海城没有后顾之忧。现在海城的噩梦醒了，那些烂人烂事也都清理干净了。行舟，我不求什么名分，只求一个资格。往后余生，让我站在你身边，为你遮风挡雨。你不必再做那个孤胆英雄，累了就靠在我肩上，好吗？10年光阴，3000多个日夜，他的爱无声无息，却重如泰山。在我最黑暗的时刻，是他用默默的守护，为我留住了一盏灯。这份深情，我何以回报？唯有以心换心。好，清欢，以前的路我一个人走得太苦，以后的路换我牵着你走，风雨同舟，生死不离。沈清欢的泪水瞬间夺眶而出，却笑得比任何时候都灿烂。真的？行舟，你真的愿意？我将他拥入怀中，下巴抵在他的发顶。千真万确，这辈子除了你，我谁也不要。车窗半开，晚风拂过，带来远处海浪的声音和淡淡的花香。这一刻，10年的等待终于开花结果，所有的苦难都化作了此刻的甘甜。原来，最好的爱情不是轰轰烈烈的誓言，而是漫长的岁月里，我懂你的欲言又止，你懂我的言外之意。尘埃落定后，生活终于回归了它本该有的宁静。我带着清欢回到了北城，正式拜见了父母。二老得知清欢这10年的默默付出，感动得老泪纵横，拉着他的手不肯松开，直说这是林家修来的福分。清欢啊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。行舟这孩子性子倔，以后要是敢欺负你，尽管跟我们说，我们替你做主。爸妈，行舟对我很好的，能照顾他是我的福气。接手家族产业后，我与清欢并肩作战，我们雷厉风行地清洗了海城分部的那些蛀虫，砍掉了所有灰色产业链，扶持了一批真正有潜力的创新企业。短短半年，林氏集团不仅恢复了元气，更迎来了前所未有的辉煌。你看林总和沈总那默契劲儿，真是一个眼神就知道对方想什么，这才是真正的灵魂伴侣啊！可不是嘛，听说海城那边现在秩序井然，大家都说是林总夫妇的功劳。而王林一家人，我听助理说起过，王建国虽然保住了命，但成了植物人，躺在医院里全靠仪器维持。王林辞去了所有职务，白天打几份工，
晚上去医院伺候，整个人苍老了20岁。至于李潇，早就卷铺盖跑路了，听说在外面欠了一屁股债，被人追得东躲西藏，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这一切都是他们自己选的路，无需同情，也不必惋惜。风起云涌过后，终是云淡风轻。那些曾经的伤痛与仇恨，终究被时光温柔地抚平。我和清欢就像2棵并肩而立的大树，根在地下交织，叶在云里相触。未来的日子或许还会有风雨，但只要携手同行，便无所畏惧。